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迪亚，今天来到了斯德哥尔摩一个美食广场。这个美食广场是200年前建成的，是当地最大的美食广场，里面什么吃的都有。然后跟我一起去看看吧，我们等会儿吃什么？进来之后就感觉里面人特别多。然后呢，左边是一个卖炸物还有便当的摊位，然后右边呢是一个卖甜点的摊位。果然这边还是有各种各样的 cheese， 那个是蓝纹芝士。这边也有很多直接包装好的便当，哇，这家有好多生鱼片，还有甜虾，看着好不错的样子。然后你可以搭配一些土豆什么的，这样就一顿饭了。啊，这个虾很大哎，哇，好大的龙虾，来自美国的波士顿龙虾。这是小汉堡，哇，真的是，我觉得我要是点了的话，他能现场切给我吗？应该是可以的吧。哦，这是三文鱼加酱的，我还以为是寿司，但它只有三文鱼和酱，好奢侈。这是派，各种咸派和烤三文鱼。啊，这个鱼头有种死不瞑目的感觉，这个应该就是安康鱼吧？哇，果然长得很丑。这个感觉就是比较传统的欧洲菜了，什么烤鱼啊、土豆啊、肉啊什么的。这个甜点真的非常的漂亮，我感觉我最喜欢这个，上面是棉花糖，然后又烤过了。焦焦的，打算来这个店买一个公主蛋糕，就是这个绿色的，颜值超级高的这个，里面有好几层，里面有一层蛋糕奶油，然后外面是一个不知道什么包裹着，等会儿吃一下就知道了。你看它给我包起来，还有一个小丝带，真的感觉像公主一样哦。这两边也有饭店，看起来应该是意大利菜，他们吃的都很开心。然后这一家是披萨，感觉也挺不错的。May I have 2 slices of pizza? One of this, one of this. 我们的披萨烤好了，然后它是又加了一点酱和沙拉给我们端上来的。一共2个披萨是190克朗，人民币130块钱左右。然后害怕吃不饱，又买了一个便当，这个是110克朗，这是炸猪排和土豆，就是非常简单的一个搭配。你吃这个吧，给你留一块。好，你等一会儿。谢谢您。为什么有鸡肉好好吃啊？我是解放了双手的人，我给你撕下来。什么？什么？然后我们吃饱了，往外走。可以看到这里出门的地方有一条腿。就是我看到这个腿了，我的感觉就是你在这里面吃饱喝足了，你就又是可以动力满满的、精力满满的去开始今天的工作了。因为我觉得这个地方很多上班族应该会来这里吃午饭的。那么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啦，如果你喜欢这个市场的话，记得给我点赞1键3连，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